大家好，我是文哥，有个粉丝需要一点这个合法鲤鱼干，我去跟他捞个几斤做鲤鱼干。这个鱼本来是存着自己好端午节吃的，如果有需要的话就捞给他吧。把这个水放了先。这鲤鱼大，哇，肥不肥？你来夹夹，还夹夹？全部躲在这个荷叶下面。哇，这条大。现在荷花田里的鱼特别肥，就捞了五条，也差不多够了。这个鲤鱼杀好了就放盐巴腌个一两个小时。等一下就放到火，放到锅里去烟熏就可以了。我们这里去一般下面就放米糠，上面放这个稻草，鱼摆在这上面就可以了。等一下把锅盖起来，这个鱼干差不多熏制了有40分钟左右，很呛人的，就放在这里抽，抽干，慢慢给它抽干就可以了。等一下把这个稻草全部拿走，就直接放在锅里把它抽干，这个鱼干就完成了。